大家好，我是西妍。上节课呢，我们做了项目的介绍跟项目的准备。这节课呢，我们来讲解项目的实操啊。首先呢，怎样申请关键词？刚刚呢，我们做准备的时候啊，也给大家推荐了小程序研推，对吧？刚刚也说了，为什么我们要选择研推呢？大家看下去。首先，我们打开微信，选择研推小程序选择研推小程序。看到没有？这里有剪映拉新分庸这是新上映的剪映的拉新。然后我们看一下研推小程序里面有小说的推广小说的推广，故事会故事会的推广，短剧就我们现在讲的短剧的推广，漫画也有，其他的也有很多都可以做的我们看一下短剧的推广我们推广的呢是红果短剧跟番茄短剧。为什么选研推？刚刚说了很多种项目，我们主打呢红果短剧跟番茄短剧。这两个呢，大家也可以看见官方直连的是有效的然后是价格呢，虽然不是特别高，8块10块也是可以的然后我们看一下怎么做。首先呢，我们得去注册注册呢919949的邀请码919949。你弄好了以后呢登录进去，点击我的账号，看没有？这是我刚刚我弄的我弄好了的。你们新建账号平台呢，你们想做抖音、做快手、小红书、微博、视频号、哔哩哔哩都是可以的，看你们自己的选择。你每个平台都有的话，你也可以每个平台都给它注册上每个平台都给它绑定上去。账号主页 ID 弄上去平台的昵称，你抖音叫什么，你就把那个名称昵称给复制上来粉丝量，重点到了粉丝量它的单位是万。如果呢如果你是1000粉丝，那么就是 0.1万，对吗如果只有几百的粉丝呢就填0几百粉丝就填0。账户类型我们选择短剧，然后确认保存保存就可以了。保存以后就在这儿出现了这个呢是必须要弄的不弄的话你就不能上传然后我们再看一下我们开始具体讲解怎样申请关键词。红果短剧为例这里呢有一个申请推广但申请推广之前，我们先看一下慢慢来的步骤爆款书单看一下爆款书单。这里呢有一串数字这里有剧名一会儿我们都可以用上的，你们可以自己去看。然后这里有一个对应素材的链接，我们复制复制好了，我们选择导航选择浏览器粘贴粘贴以后看见没有，就出现了这里有剧名 ID 网盘链接网盘链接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里就出现了，看见没有？这部短剧都有每一集都有然后呢你们就可以下载了这些都是可以用的然后我们开始申请推广。看没有？推广平台我们选择红果短剧你做哪个就推广哪个做哪个就推广哪个。然后关键字4到5个字，你选择哪部剧呢，你就做哪部剧选择哪部剧就做哪部剧，知道吧？你的关键字里面一定要带这部剧这部剧的名称，好吧？然后我们看一下我们随便选这儿吧，再见已是旧梦点在这儿我们就做这个。关键字呢你们一定得选好一定要顺口好记的。我呢就随便选随便选我就用我的名字，好吧？西妍再见就选这个。然后短剧的 ID 这里我们复制复制粘贴
名字呢我们也得弄好名字得弄好。然后点击确认，看见没有？它就会有一个待审核待审核。这些呢我们是审核过了的我就随便给你们再讲解一下这个发布回填。发布回填我们也必须填发布回填是必须填的，不然的话，如果你被判违规或者什么你申诉的地方都没有点击发布回填，这里呢漫画你不管它作品链接不是填这个链接了作品链接是填你发表文章的发表那个视频的链接发布平台你在哪儿发布你就在哪儿填在哪儿发布就在哪儿填。抖音就填抖音平台账号平台账号就把你抖音的账号选好，然后点确认就可以了，知道吧？发布回填是必须填的发布回填是必须填的。这个呢就是我们红果短剧这个具体的步骤具体的步骤，怎样申请关键词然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怎样剪辑视频怎样剪辑视频。我们呢首先需要导入视频，然后再去选择爆款的画面，然后我们可以添加字幕，去重这个呢我们有手动的去重跟一键去重软件。手动去重非常的复杂文案部分呢我们需要进行转场需要进行遮字幕。整段视频呢我们要进行一个使用一个线性蒙版来弄然后呢添加滤镜调节添加水印添加特效。这一套下来呢你不熟悉的话1个小时都是有可能的如果熟悉了的话半个小时差不多这个一键去重软件呢一键去重软件你熟悉的话几分钟就好是一个非常方便的非常方便的。然后我们开始来讲解一下怎样剪辑视频怎样剪辑视频。首先呢我们需要导入这个视频导入视频，打开剪映，点击开始创作开始创作。好了，我们首先得导入视频，对吧？导入视频呢我们得先下载下来吧。我们来看一下一步一步的来。刚刚延推这上面不是有那个吗有那个短剧，对吧？但是这个呢是可以下载的，可以下载，但这上面呢没有爆款书单这些。然后给你们看一下我们呢有个投喂群，这个呢是投喂群里边每天分享的爆款分享的爆款链接，可以看一下ID 名字百度下载链接、夸克下载链接、爆款文案、爆款视频链接都是有的都是有的。这里面呢什么都有什么叫爆款链接呢什么叫爆款链接？爆款链接呢就是为了大家的一个5秒或者10秒的完播率。大家都知道呢短视频的一个流量规则是吧？就像抖音呢超过5秒完播就可以进入下一个超过10秒完播呢又可以进入下一个流量池。所以呢开头的5秒到10秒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别人的视频为什么能够爆呢？肯定是有原因的。那在你自己还不能写出爆款文案和画面的时候呢，我们就用投喂群里面的，方便省时而且呢还容易爆爆一条也就刚刚给你们看过了爆一条呢可能说不准呢就是4位数或者5位数的收益。所以呢这个很重要很重要需要进群的呢可以来找我。那我们点进去，你们如果用那个红果用这个也是可以的，但是这个呢是没有那个爆款链接的也没有爆款文案的。这个链接重点在哪儿呢？给你们看一下注意看心机女将最久的这个链接，你看这名字它的短剧名字叫婚后被大佬宠坏了，对吧？但是呢我们爆款链接点进去以后，
它就叫婚后甜宠，看见没有？这个呢，就是我刚刚让你们填的那个名字，4到5个字的那个，对吧？然后它显示出来就是这个，你就根本看不了人家的原名叫什么啊。如果没有这个爆款书单没有我们这个头位的话，你就自己可能就不太好找这个视频爆款视频的链接了，对吧？有需要的可以来找我有需要的可以来找我。那我们言归正传我们开始讲解我们开始讲解这个开始讲解怎样剪辑视频因为呢我是为你们讲解，所以呢我已经准备好了做这个轻功词这部短剧一样的我们直接点击夸克下载链接，点击好了以后进去了以后就直接下载。但是你下载的时候，你看见没有它这些顺序是乱的，你呢得把它顺序弄好顺序一级一级的下好，不然的话你一会儿剪辑视频的时候就会非常的混乱我呢是下载好了的这儿我呢是下载好了的，所以我就不下载了你们自己做的时候就一定要记得下载一定要记得下载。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爆款的链接爆款链接点击进去。这个爆款看见没有？它的2.1万的点赞量评论收藏都是非常非常多的我们看见这儿呢女孩被父亲的兄弟屠了，就按照这个来做就按照这个来做。我们首先呢导入这个是可以连文件名其实一起导入的一起导入的。我们来看一下轻功词导入文件，看见没有？所有的都导入进来了，所有的都导入进来了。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爆款画面，我们刚刚看了吧刚刚看了，就开始开始。刚刚也说了我们需要用到配音软件跟洗稿软件配音软件跟洗稿软件。因为呢我这里呢是已经有了那个爆款那个对吧？这里有我有爆款的文案，所以呢我就直接复制了直接复制了。你们没有的话没有的话其实也很简单，没有的话这里点击复制链接，对吧？然后呢我们打开我们的配音软件这里有一个文案提取，把你的链接复制到这里，然后提取文案，这边就会出来了因为呢这个提取文案它比较大也比较久，所以呢我们就直接跳过了直接跳过了。好了看一下它已经提取出来了这就是刚刚那个视频爆款视频的一个文案。但是呢因为它比较多所以呢它这个字很多字都是错别字，你自己弄的时候可能得挨着去看一下。我呢就不给你们挨着看这个了然后我们就开始下一步了开始下一步。我们刚刚是复制了这儿直接就有文案复制好了以后，然后呢我们需要什么呢我们需要什么？看一下我们需要洗稿有了配音我们需要洗稿洗稿，先把稿洗出来，不然的话你就重复了洗稿。然后呢要把这些冒号引号逗号句号之类的你得给它删掉给它删掉。好了然后我们这里就有了，这里呢就有了就给它复制下来复制下来。刚刚忘记说了一般呢我们选择这个爆款链接，如果你们没有的话你们自己做的话就有个这个我们呢一般选择30秒左右就行了，30秒左右，你不要弄得太多了这儿看见没有？有一个弑父之人的头颅，对吧？我们就选择到这里就行了选择到这里就行了。看还有没有没有了。
但是你记住啊，30秒左右，30秒左右。然后啊，我们刚刚不是洗稿了吗？洗稿复制以后啊，我们就粘贴到这里啊，然后再看一下错别字啊，你看这么驾鹤西去，驾鹤西去。你们自己看的时候啊，也要多啊看一下，更改一下啊，尽量不要有错别字啊，尽量不要有错别字。然后呢啊，选择云浩宇，这个呢就是比较火的啊，这个是比较火的。女孩被父亲的兄弟屠了满门，伤心欲绝之下，她也跟随父亲驾鹤西去。而刚与女孩成亲的男人，只因来晚了1秒。这就有了，对不对？然后呢，我们下载配音啊，下载配音，点击确定。这个豆哥啊，豆哥软件的话，如果你们啊，这个只能在浏览器上边下载啊，只能在浏览器上面下载。如果呢啊下载不了的，可以找我啊，可以问一下我啊。然后我们生成字幕啊，生成字幕。然后下载啊，下载字幕，这个呢啊就弄好了。然后我们开始啊，看一下这个啊，看一下这个画面，倒下去喊偿还，对吧？然后我们就开始剪辑了啊，开始剪辑了。先弄下来看一下吧。我们看一下视频啊，看一下视频。我先把这些先关掉，有些不用的啊，我先给它关掉了。从头开始啊，倒下去啊，先倒下去，然后叫啊。就这里吧，大概啊，我现在给你们讲解的时候，我就给你们弄一个大概就行啊。但是你们自己呢啊，你们自己做的时候啊，必须得挨着啊，一点一点的去参考人家啊怎么剪辑的，一定要记住了啊。这儿倒下去有火，这儿没看见有，这儿有火，我们就开始整啊。就这里啊，开始。偿还！偿还！偿还！好了啊，我们这个视频啊，最开始找着了，然后呢啊，我们导入我们的音频。这是我们刚刚啊那个视频啊剪辑下来的那个音频，对吧？文本啊，文本我们要给它导入进去啊，文本我们要导入进去。还成亲的男人，只因来晚了1秒，就只能亲眼看着心爱。好了，我们开始来剪辑啊，开始来剪辑。先看这里啊，女孩被父亲的兄弟屠了满门，屠了满门，对吧？我们要看一下人家的原文啊。女孩被父亲的兄弟屠了满门，伤心欲绝之下，她也跟随父亲驾鹤西去。而刚与女孩成亲，
驾鹤西去这儿就往下倒的啊，就往下倒的。而刚与女孩成亲的男人，葬身火海啊。好了，我们就分割啊，就挨着看。无能为力的男人在女孩跳入的火坑前嚎啕大哭。嚎啕大哭这儿啊，嚎啕大哭这儿，我们看一下，这里对吧？看见没有？嚎啕大哭这儿啊，嚎啕大哭，就可以给它啊剪掉。无能为力的男人在女孩跳入的火坑前嚎啕大哭。上天也好似被触动了泪血，下起了满城难得一见的大雪。这里看见大雪了，对吧？然后呢，我们把这儿啊剪辑，分割啊，分割会把这儿啊被触动了啊，被触动了泪血，似被触动了泪血，下起了满城难得一见的大雪。福大命大的女孩，这儿大雪啊，大雪，我们找大雪啊，这儿。上天也好似被触动了泪血，下起了满城难得一见的大雪。福大命大的女孩。好，然后我们从这儿啊分割，这就是福大命大的女孩了啊，我们又看一下啊，人家成亲的男人只因来晚了1秒，就只能亲眼看着心爱的女孩葬身火海。无能为力的男人在女孩跳入的火坑前嚎啕，又恰巧被一位女人带走，大哭。上天也好似被触动了泪血，下起了满城难得一见的大雪。福大命大的女孩竟被这儿福大命大的女孩这儿啊，就是这个画面了啊，我们又开始找这个画面。这儿呢我们就不要了啊，这儿就不要了。福大命大的女孩，就从第5集看，好吧，第5集啊。就这儿吧，再看一下啊，再看一下。这儿啊，这个女孩的画面啊，女子的画面，就大概就这个地方吧。福大命大的女孩竟被那场大雪所救，在她昏迷之时，又恰巧被一位女人带走。女人告诉女孩，她会协助她报弑父之仇，而她要杀的人却是皇上身边的清臣。她只好忍痛改头换面，只为再看一下啊。被那场大雪所救，在她昏迷之时，又恰巧被一位女人带走。女人告诉女孩，她会协助她报弑父之仇，而她要杀的人却是皇上身边的清臣。她只好忍痛改头。改头换面这儿啊，改头换面这儿，这些地方啊我们就不要了，这些就不要了，先看一下。我们得挨着啊，挨着来走啊，挨着来走。这儿改头换面了，对吧？这就不要了啊，不要了。我们再来看一下。一位女人带走，女人告诉女孩，她会协助她报弑父之仇，而她要杀的人却是皇上身边的清臣。她只好忍痛改头换面，只为入宫亲自砍下弑父之人的头颅。好了，这里转场啊，我们就把它分割掉啊，转场这儿就不要了。好了，我们从头来看一下啊，从头来看一下。好了啊，我们这一段呢啊，30秒的这个啊，30秒，之前选择30秒的啊，我们就选择好了啊，弄好了以后，我们呢啊，一部视频啊，一个视频一个短剧，我们一般来说20分钟以内啊，所以呢啊，你们就自己还得再啊添加几集啊，添加几集。我呢就随意添加啊，你们自己添加的时候啊，重点在哪儿呢？
最后的这个画面啊，最后的这个画面，就这个画面啊，我们一定要是那种有转场有结局的像我这个就不行，其实一定要有结局，就像刚刚这集吧，你看这儿这儿就有一个看见没转场就明显感觉有一个下一集还没有完成那种感觉这一集没讲完，下一集就是精彩的片段一定要找这种结尾有精彩片段的这种实操里面呢这些有任何不懂的地方都可以来问我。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找这个文字字号呢我们稍微的弄大一些。我们去找到有这儿吧，有字的我们去掩盖那个字我们得把它字号选择好了样式呢看你们自己填样式看你们自己填。这些呢都是可以自行选择，看见没有自行选择都是可以的全靠你们自己都是可行的字体呢跟它这个差不多就行然后我们选择看你们自己选哪个看你们自己选择。字体我们大概就这样字体呢大概就这样了然后我们再看这儿有个蒙版，看见没有？有个蒙版我们选择矩形选择矩形以后呢我们把这个看一下，把它的字给它扩起来，看见没有？扩起来以后拉长，拉到原始最长就行了这样就行拉到原始最长呢，然后这里有个反转反转就行了。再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字伤心欲绝之下，我们把这个字呢给它弄下去弄上去以后，看好了他也跟着父亲驾鹤西去。这些就看你们自己怎么去填，这些就直接弄成复合片段。你们到时候自己去记得弄点击复合，看没有？新建复合片段。这个是刚刚没有弄的反转一定要记住怎么去操作，怎么去弄怎么去操作，怎么去弄。像这些没有的，我们就把它给弄上去一定要给它填好好了就可以了就可以了。这些呢我们就弄好了然后把它弄成整个的弄成一个复合片段。这里我们就好了后边这些就不管它都是可以的，你们自己去找其他的代替就行，反正呢给它弄成20分钟以内，你看这儿有16分钟对吧？然后呢就可以导出了导出。看一下我们这里呢就导出完成了不要急着点发布我们需要去重